走哦。OK，拜拜。对对对对对，那很多车要下来哦。哦，真的哦，那我等一下好了。好，好，那你再看你要对齐还是那一边？好，稍微等一下。
这是25岁，75加20，95。等一下，我们晚一点会关，应该没有了。我刚刚是想说，我刚刚突然想说没开，缺什么？我刚刚是想说突然没看到没开，我想说赶快现在有开，赶快来一下。哦，了解。对，刚刚我们都在忙。这边刚好。好啊，来，好，谢谢。谢谢。